疫苗就是疫苗，到底为什么？是谁啊？是谁说一下说疫苗是冷冻鸡腿？对，一下哦又说了我们的疫苗是蛋糕。对，到底有时候真的是还蛮不懂这些人的逻辑。疫苗就是疫苗，所以你们是饿了吗？啊，你是腰伤久啊，饿太久了是不是？腰伤久吗？腰伤久不是？对，饿太久了，饿太久了吗？怎么会？我们一直很关注，其实第一个把疫苗比喻成冷冻鸡腿的是谁？知道吗？对，大家知不知道是谁把我们的疫苗比喻成冷冻鸡腿？啊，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这个新闻？这算神比喻吗？还是鬼比喻？不晓得，鬼比喻吧，这还神？有时候哦，不会比喻，真的不要乱比喻。对，不要随便乱讲啊！你不讲话，没有人把你当哑巴。好，苏贞昌说啦，这个因为疫苗还没到嘛，苏贞昌说这就好像你去订了冷冻鸡腿，订了之后对方说什么时候送到，哎，但是生产方没有生产出冷冻鸡肉，就变成送的人没送，那你要骂订货的人吗？你也很急，哇，这个真的是很荒谬。我其实当下看到这个新闻就觉得很荒谬。就你苏贞昌可能是没有在民间企业待过，你们今天哈敢这样子跟老板讲话？对，跟老板讲话哦。今天老板交代你一个任务，说讲最简单，请你帮大家订便当好了。对啊，那到饭点了，大家没便当，等一下要上班了，怎么没有人？全公司在等你的便当啊，没有东西吃。我订鸡腿便当啊，然后这个员工就到下一句说。我订便当，便当没有送来，那是便当店的问题啊，你怎么可以怪我呢？没有，不止，他是说便当店的鸡腿，因为生产方的鸡还没孵出来，还没孵出来的部分，便当店也急，我也很急啊，你骂我干嘛？对，你去找那个好不好孵鸡的对的人啊，可以这样子说吗？可以这样子，对，可以这样子吗？就问问看大家，如果今天哦，这个时候太好命了，对，真的是不知人间疾苦，吞不下去了。那现在我们才讲到冷冻鸡腿，大家是不是就觉得说很扯？对，没想到，真的是啊，就是、这样都能够凹啦，就是我觉得听在人民老百姓的耳里，就会觉得凹得很难看。基本上，如果你真的把人民百姓的健康当成一回事，不会用这种两手一摊的这样的一个思维跟态度去面对说，就疫苗方就生产不出来啊，这也不是怪我，我也很急啊。既然这样，你都已经知道疫苗这么难买了，那为什么不去多买一些呢？我就这样问，你都知道疫苗现在的这些各世界各国都在抢，都在争取，那这个制造的时程也需要一定的时间。那你为什么不多买一点呢？真的是哈，上行下效。对，有什么样的行政首长，就什么样子的这个下面的行政官员，什么样的部长，什么样的部长，什么样子的指挥官。对。所以啊，继冷冻鸡腿之后，又来个蛋糕说蛋糕论，底下说疫苗是冷冻鸡腿。我们是阿中部长说，我们的疫苗就像蛋糕做蛋糕。做蛋糕，把豆开始腰了，对，奇怪嘞。还有一句，这个常常我们有时候一些家长会忧心的，怎么了？怎么教小孩啊？小孩问妈妈说：“大背筋那对，教我要怎么教小孩？”小孩跟我说：“哦，那疫苗很简单，我们阿中部长说，做疫苗就跟做蛋糕一样。”这要怎么教小孩？要怎么跟我的这个下一代或者年轻朋友交代说？哦，我们的部长告诉我们说，疫苗很简单，就跟做蛋糕一样。那各位线上的大哥大姐，你们也去做做看好不好？如果你们会做蛋糕的，不错，你们也会做疫苗啦。对，如果真的就像做蛋糕这么简单的话，我们现在还缺疫苗吗？所以到底啊，为什么要说做这个疫苗
他这个原意是要表达说，做疫苗本来就是有成功跟失败，就跟做蛋糕一样。那他是在说什么？在说高端疫苗。对，说我们的高端疫苗，因为之前被人家披露说，有太多的不合格，良率很低。对。记者朋友问他，就说这个，你们又不是不知道，这个疫苗做疫苗制作的过程会有成功跟失败，就像你做蛋糕一样，也有成功跟失败，能够这样比吗？陈时中大部长，我就这样问你。这个。然后柯P就有记者问柯P对这段话的看法，柯文哲就说，你做蛋糕做坏掉了，了不起你拉个肚子，对，就算了，你肚子痛你拉个肚子就算了，但是疫苗打在人的身体，是，我们也不是没有看过打疫苗打到往生，对，或是身体有些不适，或者是后遗症，对啊，那你吃蛋糕是会打到。你吃蛋糕是会这么严重到会危害到人的生命吗？哪一种蛋糕吃的会血栓的？你跟我讲。那我们的蛋糕吃了就是为了好吃嘛，想吃吃饱。对。那我们打疫苗是为了什么？总不是打开心、打心酸的。而且蛋糕，有些人不会吃蛋糕，我可以不吃蛋糕啊。嗯。可是疫苗你可以不打吗？不行嘛。所以这个比喻根本就是荒腔走板，根本就是莫名其妙。你不要讲都没关系。硬要讲什么蛋糕，自以为好像很幽默，所以这个也难怪柯文哲市长，他身为一个医生呐、对，我们都知道这个柯文哲市长医师出身，而且是做这个急诊室的，可能站在他的立场，实在是很难想象一个牙医一个牙医出身的部长，现在来掌管全台湾、全中华民国最高的这个防疫指挥中心的总指挥官了。真的是听不懂在讲什么。我觉得他们好像那个陈时中，他现在因为他是牙医嘛，对，他把我们都当做一颗一颗的牙齿，对，我们都是一颗牙齿，有蛀牙就挖掉了，对，好像那个牙垢、牙菌斑一样，弄弄就拿掉了。但真的有这么简单吗？对，我觉得陈时中毕竟他现在在这个位置上已经超过他的能力了。是，他从他最近的很多话，有没有发现他越来越傲慢？是。他说的话，其实他就是不想负责任。他的白话就是说，就这一批高端，就做坏掉了。对。不然你想怎么样？对，不然要怎么样？总是会做坏掉的呀，对不对？那你说有没有很流氓？就如果是一个真正要负责任的一个指挥官，你既然已经把你自己跟政府跟高端这样绑在一起了，如果高端的这样的一个良率不佳。应该是要很诚心的跟社会大众致歉，说真的很不好意思，这个我们高端的疫苗啊，可能在制造上面，就有一些不妥的地方、不合格的地方，我们会加强改进，把这个良率拉高，让这个所有的人民都能够安心的施打我们高端的疫苗，而不是拽个258万，就说啊，反正疫苗就是会有成功跟失败啊，好像这个失败是我们人民都要吞呐、啊。我觉得我现在如果我今天是家长，我越来越不敢给小孩看看电视，尤其是新闻。我觉得叫他们去看海绵宝宝，或许都比看电视新闻来得好。对，因为我觉得现在这些常常出现在新闻节目、电视上面讲的话，我觉得真的是会教坏小孩。小孩就是说，如果妈妈问你说，你考试怎么考得不好啊？然后就说，这个考试啊，就像做蛋糕一样嘛，有成功跟失败嘛。对，而且我这一次考失败，不代表不合格，是，只是需要补考。我这次考不好，不代表我做的不好，而是有可能我会交出更好的成绩。然后妈妈就打小孩，谁叫你讲的？陈时中讲的哦，陈时中部长教我讲的。哦，苏贞昌院长也教我。对，那个食药署长教我讲的。对啊。所以这些政府官员只顾着自己在那边凹啊，为了要让自己有台阶下，对，讲出一堆似是而非的道理。网友看到这一番的比喻，一下子又说我们疫苗是鸡腿，对，一下又说我们疫苗是蛋糕，是饿了吗？对，饿很久了吗？而且还有一个我在补充，其实我觉得陈时中部长有讲过又再讲过一个比喻。不知道某种程度是不是去打脸他的老长官苏贞昌？怎么了？他们很喜欢用这种吃的东西来做比喻，
还记不记得陈时中部长讲过一个，买疫苗又不是去市场买菜，你想要买就有。啊，对啊，你都知道，不是去菜市场买菜，想要买就有。在国际社会上面，大家都在抢疫苗，那既然这样，你不会预定多一点吗？啊，就像如果我们现在假设台风季节来了，我们可能去市场买不到菜，我们会想办法用网线上订购，或者去超级市场，或者是真的再去看看黄昏市场有没有，我们会想办法。但他们感觉一点都不急耶。啊，对啊，其实大家都知道为什么他们不急嘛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有王牌嘛。有。他们有那个很高的，很端的。很高很端的。对。的疫苗可以当作备用嘛。据说还有一些其他的团体，想要继续用比照这样的模式来继续跟上海复兴购买 BNT。对。结果行政院就说这个专案这个管道目前已经停止，就封闭了，就不给大家再继续买了，因为我们疫苗足够了。就是国际大厂这个知名品牌的疫苗，辉瑞，就是有口皆碑的。对，人家没有不卖我们，对，也不是我们没有钱买，对，也没有要国家出钱哦。啊，对，人民自己要出钱买，然后哦不用，不给买，不给买，哦说我们不用了，哦我们够了，我们疫苗够了。那既然够的话，请问为什么这一两天好像各个县市对？都快没有疫苗打了呢。对，有没有发现这个疫苗施打的速度越来越慢呢？如果真的够的话，我们线上500多人应该全部都打完一轮啊。对。现在美国哈没有打满二剂的，都不能够进去啊。哦，对，最近听说有个新闻，这个美国啊，在这个外的入境管制的部分，有打算研议一个方案，就是所有。如果没有打满二剂的这个外国人，打满两剂疫苗，而且是国际认证疫苗哦，国际认证疫苗打满两剂，即便你高端打两剂，也不算哦，不算哦，不算哦，一剂对他们来说高端一剂都不算、哦。对，你打20剂高端也对他们来讲也是不承认的、哦。对，打200剂、2000剂高端、都是不能去美国的。对，所以如果这个方案一通过，那对于这个很多台湾的这些年轻人们。只能打高端的高端仔们啊、你们就对可能没有办法入境美国了。对啊，有可能，但这个方案目前还在研议当中。嗯，但无论如何，这个高端这个部分确实会对，如果它没有未来没有办法通过国际的认证，确实会对我们的国人在未来出国上面，会有造成很大的困扰。你在这个入境的这个审核当中。就会被各个国家当成次等公民。对，人家都是打 AZ、打莫德纳、打 BNT、打胶生，你打这个什么高什么东西什么端，没听过，不晓得。就是要你打高端，就是要你就是得打。对，因为现在 AZ 没啦，莫德纳也没有啦，只剩下高端了耶。BNT 还没来。然后这个最近当乞丐，大家也都没有办法再送东西了，大家都自己都自顾不暇了。对啊，所以他们就是故意在这个，他就故意卡个10天半个月。对，故意卡个 AZ 跟莫德纳，说不定哦，我自己猜，我不知道，我猜，人家明明都要进来。对啊，他就是要就打策略性挡掉。哦，对对对对对，懂了。没关系，等一下，我们这个高端快出来了。对啊。是不是？我觉得这几率很高，对，好不好？但是不要罚我，我猜小、小女子的这个做梦，对，做梦梦到的，对，好不好？不晓得啊、可能大家都梦到啊、对不对？不一定，对，集体意识可能都刚好梦到这样的梦。Hello， 从一个谢谢干温，谢谢你们传递韩总为国为民的理念，做。该做的事，说该说的话，谢谢崇义哥，我们会继续加油。谢谢。对呀、啊，而且陈时中部长，我觉得他现在啊开记者会，对，越来越，我觉得他只差脚没有放在桌子上开记者会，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？就陈时中部长真的越来越拽，对，越来越拽，真的就是白话就是拽，超拽。拽到一个，我觉得他从第一天开记者会迟到就算了，对，到后面哦，
你们知道他现在越来越不客气，越来越拽，又越来越呛了。对，哎，媒体朋友其实很辛苦哎，我们每天两点前都是最早到的、哦是，记者会开，记那个媒体都是最早到，对，然后你都是就是。慢慢姗姗来迟啊，姗姗来迟啊，慢慢的走进来、啊，迟到个五分钟都算是基本的。然后要叹个气啊，对，然后吼啦，好啦。那媒体朋友只是也是在代替大家问问题嘛，是问部长问题，这也是代表着全国人民的一个想询问的一个疑惑。对啊，啊你本来今天开这个不是记者会吗？对，记者会重点就是什么？回答记者的问题、啊。对。结果你生气什么？对，反问记者的问题不健康哎、欸。陈时中，你在生什么气啊？对，你有什么好生气的、啊？你告诉我。对，你是人民的公仆哎、欸。对啊。你凭什么啊？哇，好像今天你是皇上了。对。皇上震怒了，陈时中。以后啊，是不是这个媒体、这个记者的这个问题都要先上报给这个指挥中心，通过了才能问啊？对啊。啊，你这么了不起，这么伟大。还可以去评价说记者问这样问题不健康，而且你是谁啊，还可以不耐烦呢、欸、对，哇，我真的不知道说那个你怎么有这个脸哦，我觉得大家对陈时中其实真的是算很有耐心，对，我觉得我们 你说你要负责，对3+11你要负责，还死皮赖脸的不下来，都已经容忍你这么久了，你还能够站在那个位置上面去指责质疑记者媒体朋友的这样的问题，我在看的是疫情指挥中心还是思想控管中心啊？恼羞成怒、啊、是不是？对啊，不能问是不是？对啊，就是你不能问就不要开记者会。Rick 说哦，就是拽到傲慢嚣张的地步。对啊，这个对、啊、武汉肺炎我们也都是咬着牙对看下去看着嘛，对对不对？你们知道发生什么事吗？就是因为这几天，其实很多记者还针对高端疫苗的问题，还有一些不解，或者是他们就交代不清楚的地方。对，确实交代不清楚啊。那媒体就是在询问说，哈，这个因为高端疫苗总共有几批啦、啊？对，几批送到食药署封签，还没有一个解答。那媒体就在问这个指挥中心有关这个批次跟数量的问题。对，结果陈时中听完媒体记者的问题之后，就突然大声说：“你这问法不好，我昨天就跟你讲，我忘了问。”嗯，所以你第一天问我不知道，第二天我跟你讲，我忘了问。他说：“哈，用这个态度，哈，我想不是一个健康的态度。”陈时中这样回答。啊，是在大声什么啦？对，是在大声什么啦？你是在大声什么啦？对，就是大声声啊。对，而且。就说我就跟你说我忘了问，对，好像很理所当然，所以我刚刚讲说为什么这个真的是让家长很难教小孩，你去看今天如果有小朋友都学陈时中大部长这一套，老师问你说你作业有没有交，我就忘了写，我就忘了写嘛，你第一天告诉问我有没有写作业，我就告诉你有没有带课本来，我就说我忘了写，我就忘了带，对，第二天你问我说作业有没有写，我就跟你讲了，我忘了写。我觉得老师啊，你问我这个问题态度不是很健康。你看老师会不会直接把你轰出去？他扒了。对，真的是。你们有看到这段吗？可能很多人不想看记者会，所以就那个，就干脆不听，就是看新闻稿。是，但是我觉得这段吼，真的蛮经典的。导致呢，媒体第二天对很快就结束了，是就好了。陈时中，你再凶一点，好了，大家不想问你了。对，那就自己随便写写喽。对啊，我觉得干脆不要开了啊、就像这个，对啦，你不要开了啦，算了啦。要么就学对岸的这一些记者发表会啊、就是只发表不开放提问呐、啊。不要那边假民主啊、假开放让媒体提问，结果真的提问还被你修理一顿，今天啊这个寒蝉效应就出来了，难得啊，今天记者会超快的。今天几点？两点开始。两点大概也是大概迟到个3-4分钟。嗯。两点半之前就结束了。通常会到几点？通常会问一问记者会，大概都问到大概40-50分，之前疫情严重的时候会大概1个小时左右。
记者，媒体记者不敢问，不敢问了、啊，啊，不敢问，好凶，对，好凶，这个指挥官好凶，对，如果我们再问，到时候他又要说，我就忘了问，我就没有弄，而且不是怕说，今天一些媒体记者朋友，不是怕说问了之后，陈时中又在呛人，而是说担心再问下去，下次不给你来了。啊，我用那个疫情管制，我们要控管现场媒体的数量，我就不跟你来了。问一些不健康的问题哦，回去好好的调整一下，开个药给你，啊，你就先不要来。哦欸、真的，人家就怕耶、欸，对，好大的官威啊，好大的官威，好怕哦。对，真的就也行。